你的設備需要維修嗎？我們提供免費診斷，我們上門取件和送件，無需致電或出行。維修前先發送報價，你確認後才繼續。簡單、透明、專業。連結在簡介裏。Dyson SV14 吸塵器因為其強勁的吸力而廣受歡迎，但使用一段時間後，觸發器可能會出現故障。今次我哋會詳細介紹如何更換這個觸發器，讓你的吸塵器恢復最佳狀態。首先，準備好所需工具，一般來說，只需要一把小螺絲起子。你可以選擇在家自行更換，或者如果你唔想自己動手，可以考慮我們提供的免費診斷服務。我們會派專業技術人員上門檢查，確保你的吸塵器問題得到正確解決。步驟一：首先，確保吸塵器已經完全關閉，並且從電源插座中拔出。安全是最重要的，所以一定要記得這一點。步驟二：用螺絲起子卸下觸發器附近的螺絲，通常有2至3個螺絲。小心放好這些螺絲，避免遺失。步驟三：輕輕地將觸發器從機身上取下，注意不要用力過猛，以免損壞其他部件。步驟四：將新觸發器安裝上去，確保它完全就位，然後重新用螺絲鎖緊。步驟五：最後連接電源，開啟吸塵器，測試新觸發器是否運作正常。如果一切正常，你就成功更換了觸發器。但如果你在過程中發現其他問題，或者不確定自己是否可以完成這個過程，我們提供上門取件和送件服務。只需聯絡我們，你的 Dyson SV14 可以輕鬆送到我們的維修中心，這樣你就可以安心等候報價，無需擔心維修過程。更換觸發器不是一件難事，但如果你對自己沒有信心，記得尋求專業幫助。維修前報價服務會幫助你了解整個維修過程的費用，讓你不會有任何意外開支。了解更多維修服務，隨時聯絡我們。你的設備需要維修嗎？我們提供免費診斷，我們上門取件和送件，無需致電或出行。維修前先發送報價，你確認後才繼續。簡單、透明、專業。連結在簡介裏。